你们就不能正经点吗？啊！看看你们现在这副德行，溜里溜气的，还像个男人吗？简直成了一对臭味难闻的烂肉。要是哪家女人嫁给你，那算是倒了八辈子霉了。大哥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 不这么说怎么说？哼，你隔着门缝看着，你把意思是隔着门缝把人看扁了是吗？哎，对，哎，把人给别看扁了，什么？我把你们看扁了？大哥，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包看俺俩现在丑，现在烂，啊，到勇子咱兄弟的时候，咱露他两手，哎。 到那时候我就成香饽饽了。你是不是？香，就你们这样还香？你们还知不知道，这天下还有羞耻二字？大哥，话到此为止啊，不敢再说了，再说撕破脸皮了。好，我可以不说。猴子，你还记得？ 你这条腿是怎么残的吗？你记住，要是再不学好，丢的可不是一条腿，而是你的命。大哥，大哥，这个家伙死也好好的，管叫管叫嘞。七八三，你是啥？嗯，好法不讲娘娘兵。 嗯，我跟高大哥是一起的，那我们穿一条裤子还要大，我们两兄弟就专门整治你这个骚猴子，大哥，郭结巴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 哎，母呢？嗯，你自己怎么了？不知道吗？母。二位弟弟，我让你们来，是看在过去我们一起押镖，一起走在这条驿道上，同甘苦、共患难的份上，我是想让你们为国家出点力。俗话说，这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。 也不枉我们当回男人，我可不想让你们来当孬种，让人家看不起。高大哥，我承认我猴子浑身都是毛病，可今后要让我杀东阳小鬼子，我绝对不含糊。站定，好，不含糊。 那就活出点样来！虎，高大哥，我猴子一定活出点动静来。报告，说，富士山真神急电。黑鬼所派小队全军覆没。什么？ 还有，立即启动 A 计划。 哎，表叔啊，你这么狗样的穿上这身衣服，也挺精神的。那当然，老子的底子比个比你好。狗屁底子呢？没办法呀，我长得就是比你个漂亮，比我漂亮啊，还漂亮不到哪去。你看你这大士兵脸，比要不了你。快走。
你这个是个死变啊！我这是光个瓜子脸，你那个拐个拐样子，你一个人不敢看，两个人看，看了要得，受了得。形象太形象了！哎，人家没事凑啥热闹呢？万一啊，万一也得说呀，看你一眼，准得后悔半年。你。光是看看呀，母子眼呐，要掐个掐，掐不到。不错，这人和人长得咋就差距就这么大呢？啊，哎，那是。哎，鸡巴子，那你唱首歌你听嘛？唱歌啊，好久没唱了。哎，讲。按原计划向乌龙江进发。乌龙江，嘿！我们第一中队不就在乌龙江附近吗？根据副使山真神的命令，一中队已经集结在乌龙江8公里处的乌蒙寨。传我命令，二中队火速赶往乌龙江，收服。咱不去乌龙江了？是的，不能去了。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对不起啊，特派员先生，我不想说假话，因为我不想到老虎口里去送死。你怀疑我的指挥能力和判断能力？啊，不不不，对于您的指挥能力和判断力，我一直都是赞赏有加的。可是有的时候啊，这个指挥能力和判断力。 要按照客观的实际情况，及时的进行调整。如果生搬硬套，那就成了纸上谈兵了。伙计，你说我纸上谈兵，那你举个例子，我怎么不按实际情况出发了？我们突然遭到了黑鬼的截杀，这就是最客观的实际情况。可是你呢，并没有进行及时的调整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一路上啊，我就一直在想。 黑鬼怎么会突然出现在我们的面前？难道是偶然相遇吗？难道他们是为了截获马帮而索取钱财吗？显然都不是，他们肯定是冲着咱们拯救行动计划而来的。皇军，我希望你不要把偶然当必然。川崎的资料我熟读在胸，我对他的一举一动和思维逻辑是十分了解的。他的资料，我一个字也没有看过。 但是在战场上，我和他面对面的较量过几次，他不是一个简单的对手，承认他不简单并不丢人，所以，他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
更何况，他们的间谍已经掌握了我们的行踪。如果我们不因势而变，那就是去送死。必须去卧龙江，这是命令。特派员先生，我们现在是友军合作，况且我担任的是一队之长，所以还是请你说话客气一点。友军合作？ 怎么，你想成为破坏抗日民族统一战线的典型吗？你少拿大帽子扣我！我不怕。野人山的几千兄弟，望眼欲穿地等待着这批救援物资。如果因为你的刚愎自用，而使这些物资出现了三长两短，难道这你也不怕吗？大局为重，不是一句空话。 那是几千人的性命。刘旺，你觉着画龙还能压得住康健吗？悬呐！怎么悬？有道是：强龙压不过地头蛇。 别烦我，谢谢，包掌柜的回来。 张哥呀，乌龙江情况怎么样？康健，小鬼子在那设了埋伏。设了埋伏？是你亲眼所见吗？那倒不是，是一位上山采药的寨民无意间发现的，据说他们有100多人呢。老魏，你听见了吗？建泽路线，择路前进吧。大叔。 您看，咱们应该怎么走？今天晚上，咱们一定要赶到日落坡，在那儿住一宿。明天一大早出发，穿过香格里拉神鹰大峡谷，然后直奔纳帕海草原，抄近路。就按高掌柜说的办吧。出发，出发。 干干干！你干干干么子？你小点声！我刚才可是听于特派员说的，这周围有黑鬼呢。哼哼，我不怕，哥，鬼！哎呀，你小点声！不怕把鬼招来。康健，怎么了？ 是你让他们点的篝火吗？啊，是啊，山里太冷了，点这篝火啊，让他们区区寒气。你就不怕火光把黑鬼引来？来了吗？
感情他用美军的鸭绒睡袋，进暖阁又舒服。站着说话不嫌腰疼。你臭小子嘴上又没把门了是吧？再不让我说，我都快憋死了。憋死也不能顺嘴开河胡乐了。老毛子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就没看见猴子跟那骚娘们之间眉来眼去的？我又不瞎，能看不见吗？那看见了，你为什么不管？ 看见了，你为什么全当没看见？眉来眼去算啥？以后还有你更看不惯的呢，咋整？都像你似的，动不动就发牢骚、发脾气，那能有利于团结吗？咱们自己人都不团结，怎么跟小鬼子干？老毛子说的对，你这个小小，真的要好好考虑考虑了。 队长，你就是看我不顺眼，跟谁都来劲儿。队长能看你不顺眼吗？小伙长得精精神神、利利索索的，那不比我这胡子拉碴的好看多了。去你的！我马上召开一个临时党小组会议。那姓康的可早晚是咱们的敌人。 眼下，我还得依靠他们，去完成委托和局座交给我们的任务。那你就在忍辱负重，忍气吞声。等完成了拯救任务之后，我就。 你看，干么子？你说，那娘们儿经了新余的张鹏，多半天了，还没出来呢。我们临时党小组第一次会议的决议就是一句话：党的利益高于一切。既然高于一切，那就必须无条件的服从。 几点了？要不要把他们几个叫起来逛逛岗啊？咋的？困了？眼皮有点发紧。小小子，克服克服啊！咋了？为了完成这次任务啊，咱们三个就得比别人多付出点辛苦。 活动活动就好了。川崎太君，您找我。蓝藏，你说这支神秘的马帮还会按照他们原来预定的路线前进吗？ 什么意思？实事求是的讲，他们当中不乏能人。
个个英勇善战，足智多谋。谁知道他们这次又会耍出什么新的花样？这也正是我所担心的。太君，我倒是有个建议。讲。清点一下，各个帐篷里少了谁？我那是方文丽，我那是夏儿，还有吕玉云和吕玉云。别着急，把话说清楚。这次还有吕玉云，哥们这结结巴巴的说不清楚。我来说，他是说李副官，这带吕副官，他们能去哪儿呢？等等啊！等等啊！他再也没有脸。调虎离山计了，你们几个快回去！好，老谋子，赶快跟我一块儿去检查一下驼子。哦。再次陷入沼泽，特请示改到香格里拉大峡谷，可否？请指令，马帮。
伞怎么停了呀？不过也好，咱到前面那村子里边找户人家歇歇脚吧，我这腿都快折了。王秘书啊，我们不能莽撞，得要先摸清楚村里的情况。我们是干啥的？当然，你们是走野人山那伙儿为皇军打散的队伍，送军饷和药品的马帮，是吧？哎呀，长官呐，你说的也太对了，这家伙你全都知道啊。那啥，长官呐，我们这帮弟兄啊，干的就是给上边卖命的活，那就是混口饭吃啊。不是俗话不是说得好吗？在家靠父母，出门靠朋友。长官呐，你可千万得给弟兄们留条活路啊，留口饭吃啊。活路只有一条，王军说了，只要把驼子留下，跟着爷爷我干就行了。听好了，我保证你们个个都官升三级。很明显，这是一帮投靠了日本鬼子的汉奸。怎么又是黑鬼啊？你们都给我出来！当咱们什么畜生鬼啊？啊！再不出来，我一顿手榴弹把你们打成碎片！必须当机立断，把这伙汉奸给解决掉，从这里冲出去。那只是你一厢情愿。他们想要驼子，还想拉咱们入伙，这就有机会。高大叔，哎，你想想办法，看看能不能从附近绕过去。这两边都是悬崖峭壁，你让我飞上去。没问题，放心吧。那就好。高大叔，带猴子、郭杰吧，攀上去，给我狠狠的打！只要你们枪一响，我们就带人冲上去。好嘞，猴子、杰吧，咱们上，走。好。王小姐，看我的。我也上去，拖住他们。别开枪！别开枪！你是什么人？哦，长官呢？这就是我们掌柜的。大哥，兄弟，我叫胡良，是278团3营的营副。请问大哥，尊姓大名啊？瞧你没人叫的，我叫焦炳，你还胡了你？
去了？共产党的的确确能网罗伦敦呐。你们怎么这么啰嗦呀？啊！要不要我用手榴弹伺候你们呢？哎，焦大哥，我们呢也是身不由己呀、啊，我也为了大家伙的这个身家性命担心啊，这一步走错那就是步步错了。哎，我别跟他们废话，这你拖延时间啊，拖，哼，就是脱裤子也没用。我再问最后一遍，你们到底交还是不交？哎，焦大哥，你容我们商量一下行吗？跟我们商量一下。你可没那耐心，你们跟阎王爷商量去吧。Thank you.
起来，躲什么躲？我的乖乖，要不是那苏师爷是孙大圣，这他妈的就保命了。又来，这他妈的小想法！看见，狗日的跑了！哪个报警？大黑山。你是否想起曾经走过的山路，山里的野花又在悄悄绽放。想来想去，重复着花开花落的传说。你是否听到江岸对面的歌声，歌里的琴声还是那样悠扬。荡来荡去，弹奏着情到深处的故事。
燕子的声音如此轻盈脆飘来飘去，传递着春归的消息。春归了呀，燕归了，春归人未还。春归了呀，燕燕归了，春归人。